为了要保障有薪的外籍工作者相关的法律咨询甲协助，彰化县政府设置中部为一个外国人生育咨询服务中心，提供移工头家抑有中人咨询生育的劳动权益等因国家相关的法令问题。Apa kabar? Ada apa yang bisa dibantu? 用冷冻的印尼话接电话，这是外国人生育咨询服务中心，提供有薪的移工相关的法律咨询。服务中心主任林雅世表示，移工若发现有薪，大部分第一时间会唔敢讲。设服务中心的目的，就是要提供各方面的咨询服务，减少劳资争议，嘛保障移工的权益。那你透过中介，来跟雇主来联系，告诉这个情形，那如何说让双方都会有一个比较好的雇主也可以再请到一个新的人选，然后让这个外劳一买当顺利生了，再过来找新的雇主。根据监察院公布的资料显示，2018年到2021年，计共有15648位女性移工领生育给付。这几档移工有新的议题已经开始出现。目前，桃园、高雄拢有设外国人生育咨询服务中心，彰化县嘛是中部地区目前唯一有成立咨询中心的县市。咱这个中心，咱服务的地区有包括咱台中、彰化、南投、云林。会使咧讲是伫中部地区唯一一个甲外国人生囝有关系的一个服务的中心。彰化县劳工处表示，伫台湾做事的劳工，不管本国籍也是外国籍，拢有受到性别工作平等法的保障，依法拢有3减假、3假的权利。这个中心除了提供咨询以外，中心内底嘛有12座眠床，提供有薪或者是生煞外籍移工有所在大加短期的生活协助。目前已经有2个人申请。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